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大家看到我这个样子，应该就知道今天要来跟大家一起 cosplay。但其实这是我第一次 cosplay， 所以我自己觉得还蛮好玩的。然后我也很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你们看我今天的头发怎么样啊？这个头发没有搭配妆容，真的是汤欸。而且你们知道这个头发来的时候它超少，而且它超乱，就是一边很卷，然后一边是直的，所以我就稍微用离子夹把它整理了一下。虽然跟安妮亚的头发真的差很多，然后我不知道，我觉得我买到头发好烂哦。然后我特别戴了一个绿色的隐形眼镜，不过这个不是那种专业 cosplay 的隐形眼镜，我没有办法戴那种专业的变色片，因为我现在戴这个就眼睛就超痛，感觉快要哭，但其实等一下就好了啦。还有给你们看我今天的衣服，虽然你们看不到，但我还是要给你们看，你们看。阿尼亚，这个是 Uniqlo 跟间谍++9联名的衣服，然后这一件我第一天开卖第一天我就去买了，结果架上就只剩 L 号跟 XL。天哪，大家都不留给我的欸，就 S 跟 M 都卖光光，然后我想说哦，算了，那我就买 L 号，但其实还好，就是穿起来也不会太大件。总之有买到，我还是很开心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上防晒。防晒呢，用加丹尼尔的防晒。再来呢，我们来遮瑕，用 Excel 的这一盘遮瑕。今天遮瑕很重要，因为今天的妆容底妆要干净。我会先用中间偏橘的遮瑕，稍微校正一下黑眼圈，再来用下面这个浅色的。底妆的话呢，今天要用手弄的这一款粉底液，那我的色号是1号，因为今天的妆感我想要它是有光泽的，然后是比较偏白一点的。搭配的粉扑呢，我要用手弄的定制舒芙蕾海绵，这个超级无敌好用，大家赶快去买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来提亮一下眼下，用 Catrice 的这个水润遮瑕膏，我的色号是005，用量不用太多，薄薄的一层就好了。那眼皮记得也要带到。再来呢，我们来处理眉毛的部分。那眉毛的部分，以这个妆容来讲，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环节，因为我们头发是粉红色的嘛。那眉毛跟头发颜色要一致，所以呢，我会用这个是 SAAT 的唇膏，然后我的色号是5PM， 我会把它当成染眉膏来使用，然后我会用一个这样子的板子，会直接粘在上面。然后我要再混一点 iMimi 的腮红液，这个是02号。其实你也可以买粉红色的染眉膏啦，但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就自己调。然后拿一把眉梳，把两个混在一起。比例的话，我是随便弄的，两个混在一起，颜色大概就像这样。好像有点太红，那我们再加一点腮红液。大概像这样子，然后你们看旁边会有一些沾到的部分，那我们就拿棉花棒。那因为我们刚刚没有定妆嘛，所以也不用担心说这样子擦底妆会被棉花棒带走，因为等一下都还可以再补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两边眉毛的差异，我们大概就是要把眉毛用的像这个颜色。好，那眉毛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完成了。那因为我是口红加腮红液嘛，就比较难干，所以在还没干之前呢，千万不要抹到它。那如果你想要更快干的话，可以口红加粉底液，或者是口红加遮瑕膏，它会比较快干。只是颜色的话，可能就不会那么粉。那我想要定一下我的鼻子的部分，那我要用 iMimi 的这一块蜜粉饼。接下来进入眼妆的部分。那今天的眼妆呢，最重要的重点是在睫毛，因为安妮亚的睫毛真的是好长又好翘。那我们现在画眼妆。那眼妆呢，我会先用佩丽佩拉这个3号盘，我要用里面的这个颜色做打底。
再来呢，拿一把比较小一点的刷子，沾刚刚的同一个颜色，我们画在下眼睑的部分，这边让它连起来，然后这边呢稍微晕的下面一点点。那我们把整只眼睛都框起来，打好底之后呢，我要用 Too Faced 的这一盘沾这个颜色，那我们把它上在眼尾。然后稍微前面用鱼粉带一下，大概像这样。再来呢，再拿一支更小更扁的刷子，我要用这个颜色下眼睑的后半段。这一次就不用晕到下面来。两边都画好之后呢，我们用鱼粉稍微的往前晕，范围不用太大，大概眼球中央这边就好了。那再来呢，我们来用一个像这样子的铅笔刷，然后沾这个珠光色，我画在下眼睑这边。那眼妆呢，差不多就是这样，还有眼线。那我们先绞完睫毛再来画眼线。那我刚刚说了嘛，今天的睫毛非常非常重要。如果你有烫睫毛器更好，但是因为我手边现在没有烫睫毛器，所以我就用睫毛夹，然后稍微用打火机烫一下。然后不要马上夹哦，大家，因为它现在还很烫，千万不要马上夹哦。就你用手，然后觉得，好像差不多可以了。睫毛膏用1028的睫毛膏，很浓密纤长的一款睫毛膏。上完睫毛膏之后，我们再夹一次睫毛，看一下两边眼睛的差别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画一下外眼线，然后一样拿回刚刚打底的这一盘培丽佩拉的3号盘，然后沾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很刚好，它颜色不会到太浓，我觉得很适合今天的主题。然后眼线呢，我们就稍微出去一点点，然后中间再往上一点点就好，不用到太飞。像这样子就好了。那给你们看一下眼妆的部分，眼妆的部分呢，差不多就这样完成了。接下来呢，来修容。修容的话，我一样要用 BBIA 的这个花生修容。鼻子这样子就变挺蛮多了。那我这一块没有修，这一块是让它留白，我只修了这边2块。打亮的部分呢，我要用 Himi 的这个色号是1号色。那再来呢，进入到腮红的部分。那其实腮红对于安妮亚来讲也非常非常重要。如果大家有看动画的话，就知道安妮亚的腮红非常非常可爱，所以我们也要打造那种可爱感。那我要用这个 For You 2的腮红，这个色号是 M9， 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显色的腮红，然后用来做今天安妮亚的主题，我觉得。因为我平常都找不到时机可以用它。那腮红的位置呢，我们要上在这个区块。如果你是脸型比较长的人，上在中间的话也会很修饰脸型。腮红的话，我们大概就是要那么红，然后鼻头的话，我会稍微点一点。鼻头的话，大概就是这个位置。接下来呢，最后一个步骤，唇膏，跟刚刚一样，用眉毛的产品，也是 SAAT 的这个5PM，上在中间，然后再抿开，都推开之后呢，一样拿出刚刚上粉底的这个海绵，然后唇膏大概这样就好，不用太红。然后我们拿刚刚的打亮，我们稍微打在这个唇珠的位置。好，妆容呢大概就这样完成了。然后我刚刚有稍微用一个透明蜜粉把我的眉毛定一下，然后眼睫毛的话我也有稍微再夹一下。那我要去换个衣服，整理一下头发，待会见。
Hello，大家，我回来了。我把这个角角跟头发都装好了。那为什么我还穿这个阿尼亚可爱衣服呢？因为我买的那衣服太小件了，然后它后面是用拉链。我想说那样好像没有办法套着，然后跟大家讲话，没有办法动来动去跟大家讲话，所以我想说，那我还是继续穿这个可爱衣服好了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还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我希望这个 cos 呢会是一整个系列的影片，因为我自己觉得很好玩，然后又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是这个角色，然后我的妆容会怎么画。希望大家还喜欢今天的影片。那如果大家呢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问我。那也欢迎来追踪我的 IG。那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然后我觉得它这一盘呢优点就是它的珠光色、亮片色都非常的好看，会让你的睫毛变得很有分量感，就是变得很浓密。你看，很漂亮吧？超漂亮的这个颜色。